刘培元的英文教室啊，基本单字篇第17集，我们看看这些基本单字。这一集的基本单字相对之下比较简单一点啊，它没有太多的一字多义，也比较少一字多词性啊。但是这些我们就是正常啊，外面很多视频、很多书啊，很多就是教简单，就差不多是这样子啊。但我们有一些那个啊，第几集啊，有一些集数啊，它就是比较复杂啊。所以，尤其我们看到这个，我各集里面，如果这个比较复杂的话，你要比较那个多注意一下啊。这一集的意思都比较简单啊。Air conditioner 就是空调设备或冷气机。We bought a new air conditioner and installed in my study. 我们买了一个新的空调设备啊，通常我们就讲新的冷气机啊，现在都是分离式的。一般那个窗型的现在比较少了啊，而且现在一般都是买变频的啊，会省很多的电啊，电费会少很多。Install 就是装置在我的 study 啊，装置在我的 study 说是动词啊，动词是学习啊，装置在我的学习当中啊，又看不懂，这又是一字多义啊。Study 除了是动词以外，也可以是名词，书房啊。我买了一台新的冷气机，然后装在我的书房啊，我要看书的时候啊，没有冷气也受不了，装在，所以我们另外学个单词，书房啊，看书的房间，书房。Aircraft 是航空器啊，这个字打错了，器一般是讲飞机啊，所以那个一般的 aircraft 是各种飞机啊，航空器。那路上的各种交通工具，路上叫做 vehicle， 海上的各种船叫 vessel 啊 ，aircraft 陆地上的 vehicle 啊，海上叫 vessel 啊，有这几个单词都是啊，就是综合性的名词啊。There are many kinds of aircrafts 啊，这边加一个 s 比较好啊。就是有各种的各式各样的航空器啊，有直升机啊、轰炸机啦、战斗机啊，一般的民用的客机啊，有湾流的私人的飞机，所以有钱人很好，所以有真的有钱人呢，有两个东西一般人望尘莫及啊，除了豪宅那些现金多不用讲以外第一个。他自己有湾流的飞机啊，就小飞机可能几人坐啊，6、7人坐，一直到10几个人都有啊。然后有的时候呢，他平常不一定天天用，他可以租给人家啊，都有机组人员，那个很花钱呐。所以有的时候有些不是真的大富豪啊，他只是很有钱啊，那个他的维修啊，这个比较贵啊，所以就有租出去。租出去他是算小时，不是算天啊，算小时，因为机组就是飞行几个小时。一般是美金算，都是1万块以上啊，一小时啊，1万块美金，1万块美金差不多台币30万嘛，这个人民币可能7万多嘛就是租出去1个小时，人民币可能7万多块啊，那看你飞几个小时啊，你飞10个小时就很贵啊，那有的没有啊，有的没有很近啊，你飞个2个小时啊，就10几万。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游艇啊，游艇就长很多啊，有的是根本没有房间也没有地下室就在上面几个位置有的有下面地下室1、2个房间，那有的大游艇上面7、8个房间、10个房间工作人员10几个、20个就是真的富豪中的富豪，那是算多少尺？有的100多尺、200尺的，哇，那很大。Aircraft carrier 航空母舰它就是 carrier 承载可以承载这个飞机的就叫航空母舰，航空母舰可以载飞机的船叫航空母舰。所以美国现在有11个航空母舰战斗群。所以顺便吐槽一下中国了，说中国现在为辽宁号山东号什么2艘，然后我们这个也有航空母舰可以跟美国一拼我们以后还造第3艘、第4艘。穿越太多了，因为你看辽宁号所以这个也是国际上笑话，所以中国人有时候没有知识的时候，真是没有上这个秀下限就是没有底线这国际上笑话，你辽宁号你是买苏联报废的，报废就是不用你说报废的航空母舰怎么跟人家现役的最先进的去打
啊，你把它改装了，那改装之后你的战斗力可能连人家1/10都不到啊。然后你说那都是航空母舰啦，你说开汽车，你开宾士，你开劳斯莱斯，你开玛莎拉蒂，我开裕隆、福特、喜美，都是汽车，能比吧？不能比。那你10艘山东舰、辽宁舰，你跟人家一个而且人家是战斗群啊，所以这个太穿越了。所以这中国航空母舰不是说吐槽，不是说不好，是你那个报废的嘛，人家是报废，你来修一修以后，你说我有航空母舰，是真的航空母舰了，跟不能比啊，跟美国不能比，不是说美国多厉害，而是说我们讲事实啊，厉害就厉害，不厉害就不厉害啊。所以一艘航空母舰呢可以有的时候容纳数千人啊，海军on board 就在船上通常最多可以载到6-7千个人。不是说最多啦，就经常性就载6000多个人，那有的少一点4-5千个人。他满载的时候，就是不影响他的安全性，跟1万个都没问题所以航空母舰为什么那么厉害？所以美国以前那个将军他说，我11个战斗群，随便一个就可以打败全世界80%里面的任何一个国家。他不是航空母舰一艘战斗群配备巡洋舰这个飞弹舰这个驱逐舰还有好几艘潜水艇还有补给船这个一大堆它这一出来都是十几艘以上这叫战斗群，所以不是一艘航空母舰战斗群所以很厉害了，但是也非常花钱所以美国国防预算为什么那么多？它花钱呢？是一艘航空母舰有的是烧石油的汽油，有的是核能是比较先进的然后那个上面舰队官兵吃都是 buffet 每天都在像台湾这个5星级饭店、大陆5星级饭店 buffet 他每天都是 buffet 这个让 Air Force 空军My father used to be an awarded Air Force pilot。我父亲 used to be 就曾经是以前是awarded award 本来是奖颁奖。你看它有一字多词性，也可以当动词所以英文单词变来变去除了一个字可能好几个意思以外，它的词性也变来变去就获奖，曾经是获奖的加这个动词加 ed 以后，常常可以变形容词变成获奖的一个空军的 pilot 飞行员所以 pilot 意思有好几个意思也可以是 pilot 是驾驶员飞机驾驶员，也可以是形容词试验的。实验性的你说这个一般就不知道下次一碰到这个 pilot 怎么变形容词而且跟这个飞行员没关系，就试验的。airless 就不通风了，很闷的。Please open the door. The room is somewhat airless 请打开这个门这个房间呢有一点这个不通风airless 这比较简单。airlift 是空运可它比较麻烦，它有动词跟名词，中文都是空运所以中文有时候词性看不出来。动词的空运Those vaccines need to be airlifted to Africa immediately 那些疫苗需要去用空运运到非洲这个非洲刚好疫情这个非洲资源比较有限人道救援联合国红十字会赶快那边有这个疫情赶快空运船的话来不及赶快空运所以这个动词也可以当名词的空运。Various goods can be delivered to some other areas through an airlift 就有一些货物你说 good 不是很好的吗？它形容词对，可它加 s 就变成货物你说 wood 木头木材加 s 就变森林所以这个字千变万化，所以各种的这个货品可以 deliver 就是运送到一些其他的地区去经由空运当空运快，好处就是快缺点就是贵就看你急不急所以有些电子产品高端的它可以空运赶时间可是空运不是很贵，一般商品不行你说卖球鞋卖纺织品卖衣服你不行太贵了，划不来用海运可是你尖端的很贵的单价很高的你就可以用空运。Airline 这两种写法都可以叫航空公司或定期航线了。Which airline are you going to fly 你到底要飞你到底要搭哪一班的航空公司华航长荣美国西北航空这一大堆新加坡航空港龙国泰飞哪一班航空公司的飞机。Airmail 是航空邮件也是一样，优点就是快
啊，缺点就是这个贵啊，但现在不用了，简直没有了啊，这个都是用电脑了 ，email、line Skype 这些就可以了。所以这个摄影机现在也没办法卖了，手机包山包海啊，对不对？闹钟也不用买了，手机闹钟了，日历也不用买了，这个，然后这个数位相机也不用买了，摄影机也不用买了，它全部都有啊。所以那些摄影机、照相机只有卖尖端的它这个特别的画素特别高的，或者是它要长镜头、远镜头什么东西不然一般的没办法卖。手机全部包了，所以手机为什么卖的贵？所以像手机还比电脑贵，还比电视贵，这以前想不到的。The postage of an airmail is much expensive than an ordinary mail 这个邮资资费就是航空邮件的资费贴邮票那个资费比就是贵很多比一般的平信 ordinary mail 一般的平信贵很多。Airplane 就飞机I took an airplane from Hong Kong to Europe 我搭飞机呢从香港到欧洲。Airport 机场 I'll meet you at the airport 这 meet 有两个意思字面上的意思是说我会跟你在机场见面，但是通常实务上另外一个意思就是我会去接你，我会接机所以英文 I'll meet you at the airport 意思就是说我会去接机因为我跟你那边见面嘛，可是你是外地来的吗？你没有交通工具，我有开车，我来接你这个意思这是所以这一集相对的比较简单，比较没有这个一字多义或一字多词性那有时候有些集哇那个一字多义一字多词性就很复杂这我15个 YouTube 频道，大部分都是功能性的整合性的。好，这集讲到这里。